前面交说载一箱载一卡车回来，我老公载的，真的啊，没有骗你。地方，所以这里没有脚踏车，那個、还没。原本有说要设，可是哦，好，还没有设。那你没有公车？坐车啊，是的。前面要开门吗？谁走那个？我开门，谢谢。再走一次。然后中间我记得有一个很大的莲花池可以游泳。你要去游？啊？以前是开车进来。是吗？开车进来？就点一下头就进来了。没有骗你啊，我是开那台啊，我去开那台。点一下头就进来。陈奕显是？很帅耶。新的老师。这台是什么？哎，中间那一条是管理机关，应该是三管轮流跑吧。你别看见我们的知道了。
在那边，我刚好看到了。真的投这一个啊！
他把球拿过去那边玩。五颗。要吃钱了。这里还有五啊。